大家好，我是君如。听说在人教版的语文教材上有一篇课文讲过这样一个故事，作者陪同患病的母亲去医院输液，年轻的护士为母亲扎了两针，仍没扎进血管里。眼见针眼处鼓起青包，作者刚想抱怨，只听母亲轻轻对护士说：“不要紧，再来一次。”第三针果然成功了。护士长长出了一口气，连声说：“阿姨，真对不起，我是来实习的，这是我第一次给病人扎针，太紧张了。要不是您鼓励，我真不敢给您扎了。”母亲用另一只手拉过作者，平静地对护士说：“这是我女儿，和你差不多大，正在医科大学读书，她也将面对自己的第一个患者。我真希望她第一次扎针时，也能得到患者的宽容和鼓励。”作者在文中感叹，如果我们在生活中能将心比心，就会对老人生出一份尊重，对孩子增加一份关爱，就会使人与人之间多一些宽容和理解。是啊，几千年前，孔子就曾说过：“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”懂得换位思考，推己及人，这份难得的体谅，这种可贵的宽容，是豁然的顿悟，是温柔的慈悲。将心比心，便是佛心。同事张杰五十几岁了，平时话不多，也不热衷交际，和谁的关系都不咸不淡。和他关系拉近，是在这个寒假。假期里的校园，安全问题同样不容小觑，哪怕是春节期间，各个学校依旧有人值班。原本按上级安排，我们轮流值班一天，但突如其来的疫情打乱了节奏。学校要配合政府，随时接受消毒和检查，而我们大多数人又都跨区，受疫情影响，出行受限，实在太多的始料不及。私下的小群里，大伙为值班发愁，很少在群内发言的张姐说：“安全第一，你们别来了，我离得近，我去。”张姐的贴心让我们羞愧难当，感动不已。久经职场，谁都懂得这份难能可贵的温暖。在家办公要交很多表格，大家不约而同想到对电脑不熟的张姐，都想帮她分摊任务。张姐知道后说：“你们得空了，多陪陪孩子，多休息休息。放心，我能完成，实在有不懂的，回头我再请教你们。”每个人都感激她的理解，但又暗暗担心进度，所以大家积极完成自己工作的同时，又希望能早点做完帮帮她。张姐虽然手慢，但肯花时间下功夫，所以每次提交表格时都能和我们同时上交，任务总能提前完成，领导夸我们团结。但大家都清楚，是张姐设身处地为我们着想，让我们学会对团队将心比心。爱人者，人恒爱之；敬人者，人恒敬之。设身处地的着想，推己及人的体谅，是最上等的情商，是最高级的善良。将心比心，方得人心。表妹是个事业心很强的人，工作虽然经常加班加点，但上升空间大，表妹也一直很满意自己的工作。但年前，她却申请调换到行政部门。我问她换岗的原因，才知道原来妹夫的母亲生病住院了，又赶上妹夫在外地出差，
表妹不想让她分心，考虑到老人岁数也确实大了，所以表妹决定腾出时间，重心往家庭上挪一挪。表妹说，在家庭里她有所牺牲，我也该懂得付出。的确如此，表妹不止一次提到过，以前加班那会儿，早上为了让她多睡会儿，妹夫总是会先起床熬好粥放进便当盒里才叫醒她。晚上下班后，妹夫又总是掐好时间买菜煮饭，等她回来时饭菜都已摆好，窗外万家灯火，屋内其乐融融，两个人边吃边聊，感情也一天比一天好。好的感情如同山明谷硬，你投之以桃，我报之以李。你在乎他精心营造的浪漫，他珍惜你悉心回馈的惊喜。你体谅他在外打拼的不易，他明白你照料家庭的艰辛。你懂得他的言外之意，他心疼你的欲言又止。婚姻从来都是两个人的事，进了围城就不该装聋作哑，觉得对方的付出是理所当然。就不要熟视无睹，认为他对自己好是天经地义。所谓的心有灵犀，不过是将心比心。互相体谅，彼此付出，一个担心自己给的少，一个害怕自己要的多。你真我更真，你假我转身。相信你一定也看过这样一个故事，有一位婆婆成天闷闷不乐，经常跟邻居抱怨说自己的儿子命苦，娶了一个懒老婆。我那个媳妇啊，好吃懒做，每天日上三竿才起床，什么家务活都不干，每天早上还要我儿子把饭端到房间给他吃。邻居反问他，那你的女儿嫁得还不错吧？这位婆婆说道，是啊，过得很幸福，婆家对她很好，什么活都不用干，每天睡到大中午，女婿还会很贴心地把饭端进房间给她吃呢。其实生活里我们有时也像故事里的老太太，太多的烦恼只因不懂将心比心。你是员工就经常吐槽老板没人性，你是老板就总感叹员工混日子，你是商家就总认为顾客斤斤计较，你是顾客就总觉得商家唯利是图，你是父母就总气愤孩子不懂事，你是子女就总嫌弃父母管得宽，你是骑行者就讨厌汽车司机不避让，你是司机就总对占道者不耐烦。正如苏轼的那句诗，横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。如果凡事只从自己的角度出发，总会看到阴暗面，换一个身份位置才能理解一个人，看清整件事。与人相处是一门艺术，更是一门学问。余生愿我们都能明白，学会换位思考，人缘才能越来越好。懂得将心比心，烦恼才会越来越少。善待他人的同时，亦会被这世界温柔以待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你有多久没有看过星星？就像那夜空中凝视的眼睛，静静地注视着世事变幻，彼此却从不曾互相靠近。
他们是来自黑暗的生命，守护着某一颗漂泊的心，却在每一个日出的时刻隐藏起自己黯淡的身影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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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